极端高温天气频发，给欧洲电网带来越来越大的压力，气温升高导致家庭、办公室和企业对空调的需求增加，推高了电力需求，加剧了电力市场的紧张，在某些情况下甚至导致电力供应减少。与世界许多其他地区相比，空调在欧洲的普及率仍然低得多，但随着热浪频发，其普及率也在不断提高。据国际能源署统计，约有 20% 的家庭安装了空调，随着欧洲大陆气温升高，预计这一比例还将继续上升。国际能源署能源效率政策分析师法比安·沃斯温克尔告诉欧洲新闻台，随着欧洲气温升高，越来越多的人改变了想法。过去10年，空调的安装量增加了约一半，年销量比5年前增长了约 30%。上周，德国连续3天遭遇异常高温，东部城市科申6月28日气温高达 41.7 摄氏度。法国6月24日创下有记录以来6月最高气温，西部城市帕卢奥气温达到 43.8 摄氏度。西班牙也在6月23日和24日经历了有记录以来最热的2天。国际能源署预测，制冷需求将成为电力消耗日益增长的来源，但预计不会超过电动汽车、数据中心或热泵等其他因素。沃斯温克尔指出，制冷是欧洲电力需求增长的重要驱动因素，但并非主导因素。目前尚无欧洲层面的综合数据显示2026年6月热浪期间专门用于制冷的电力占比。为了评估其影响，欧洲新闻台商业频道分析了欧盟4大经济体在6月最热时期前后的每日电力需求。本月上半月的数据提供了一个有用的对比点，因为6月底的热浪尚未波及所有4个国家，尽管部分地区本月早些时候气温高于往年同期平均水平，但电力需求总体上仍遵循典型模式，因此更容易与之后出现的急剧增长进行比较。数据显示，随着热浪加剧，欧盟4大经济体的电力需求均有所增长。据欧洲电力协会的数据显示，德国的日均用电量从6月11日的1267吉瓦时增至6月25日的1396吉瓦时。法国的增幅更为显著，同期从1048吉瓦时增至1255吉瓦时。意大利和西班牙的用电量也有所增加。尽管各国增幅不尽相同，但总体趋势十分明显，气温升高会导致用电量增加。法国的绝对增幅最大，2周内日均用电量增长了近 20%。德国、意大利和西班牙的用电量也出现了显著增长，但各国增幅不尽相同。据法国电网运营商 Root 称，在高温天气下，气温每升高1摄氏度，通常会导致用电量增加 0.7 吉瓦至1吉瓦，具体增幅取决于1天中的时间。这一影响仅为冬季气温下降1摄氏度影响的1/3。因此，与同期气温较为正常的时期相比，上周平均每日用电量增加10至14吉瓦，很可能是由于制冷需求所致。电力需求的增长，加上供应受限，反映在了批发市场。随着热浪期间制冷需求的增加，欧洲主要市场的批发电力价格飙升，但涨幅取决于各国的能源结构和市场状况。电力批发价格是指电力供应商在将电力转售给家庭和企业之前，为购买电力而支付的价格。电力批发价格几乎能立即对供需变化做出反应，并被广泛认为是电力系统压力的指标。价格飙升不会立即影响大多数消费者，因为他们通常受到固定或受监管电价的保护，但持续上涨最终会在合同续签或监管机构审查电价时反映在电费账单上。根据欧洲电力协会的数据，在热浪期间，德国、法国和西班牙的电力批发价格大幅上涨。意大利没有可比数据。在这3个国家，价格均在6月23日至24日达到峰值，当时电力需求和气温均达到最高点。德国与卢森堡共享电力批发市场，其价格最高，超过200欧元兆瓦时。法国的价格也大幅上涨，接近160欧元兆瓦时，而西班牙的涨幅则较为温和，
峰值略高于110欧元兆瓦时。价格飙升的原因并非仅仅是需求增加。在西北欧，正值热浪高峰期，德国风力发电量骤降，而此时电力需求却在上升。由于缺乏足够的廉价风力发电，市场不得不转向价格更高的燃气和燃煤电厂，而这些电厂的发电量决定了批发价格。通常情况下，法国是德国廉价电力进口的主要来源。然而，这一次，法国不得不削减核电产量。由于核水温度上升，导致反应堆冷却水供应不足，法国国家电力公司被迫削减旗下核电站 4.1 吉瓦的发电量，约占当时法国电力需求的 7%。需求和价格的上涨正值欧洲制冷能源需求占比大幅提升之际。欧盟统计局的数据显示，自2015年以来，欧盟家庭用于制冷的年能源消耗量几乎翻了一番。法国、德国、意大利和西班牙在过去10年中均出现了显著增长。这一趋势发生在极端高温频发的10年间。继2003年毁灭性热浪之后，欧洲在2022年经历了有记录以来最极端的夏季热浪之一，而东南欧则在2024年创下了有记录以来持续时间最长的热浪。然而，到2024年，制冷仅占欧盟最终能源消耗的 0.8%， 这表明空调的普及程度远不及美国或日本等国家。国际能源署能源效率政策分析师法比安·沃斯温克尔表示，欧洲电力系统总体上能够满足不断增长的制冷需求，尽管其影响会因国家而异。应对这种增长主要取决于效率和灵活性。提高制冷设备的性能可以显著降低额外的电力需求，尤其是在许多市场仍然广泛使用低效便携式空调的情况下。沃斯温克尔补充道，随着制冷需求在白天达到高峰，此时太阳能发电量也达到峰值，太阳能的重要性将日益凸显。因此，大部分新增需求可以通过相对低碳的电力来满足，从而减少对额外储能的需求。尽管如此，未来的电力需求并非仅仅取决于气温上升，更频繁的热浪的影响将取决于空调的安装速度、建筑物的能源效率以及电力系统转移需求和储存可再生能源的能力。随着欧洲气温升高，空调的使用不再仅仅是为了舒适，而更多的关乎公共卫生和安全，这凸显了电力系统满足日益增长的制冷需求的重要性。